我有些原则啊，要稍微把握一下啊，并不是这个脸孔的每一个部分都好用啊。好，如果是这样的话呢，那我们会发现一个问题啊，就这个地方是凹上来的，有没有？这个地方凹上来，那你做一个瓶子这样凹上来的话，那这个地方是凹的，就很奇怪啊。所以我们看看，你看这个地方，啊，这个地方看到没？这个下巴哈，脖子的部分都没有办法表现出来，啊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曲线，这个曲线一定是这样，可能是这样上凹的啊，就是上去然后再下来。那做成瓶子的话，这个地方就凹的，所以就会有一个凹槽。这个凹槽呢，刚好就挡住你的这个造型，你也看不到，是不是？所以就没有意义了啊。所以这个线一定不能够做这样子弯上来的啊。可是我们大部分的人可能都是这样的，所以呢，便要牺牲一下脖子的部分啊。你看像这个是凹的，这个还好啊。那么另外一个方式，你就可以把它稍微旋转一下啊，旋转一下。那旋转一下，这个两个也差太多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要不就两个都旋转，都看起来也不太舒服啊。所以怎么办呢？那就把这个地方要这个后面的部分必须要去掉了，好，后面部分必须要去掉。所以我们先画一下，大致上，你这个要多大？再大一点的话，然后再来我们就画一条曲线啊，画曲线，你想大概是这样子连过来啊，大概是这样子连过来。好，假设是这样的一条曲线啊，好，这样子连过来一条线啊，好，那我们中间怎么连接呢？中间怎么连接？这个怎么接？到底接到什么地方比较妥当？啊，我们可以用混接曲线啊，混接曲线来接，然后从这边到这边，对不对？哎，但是它是从这边开始的哈，没关系，我们把这个点拿过来，啊，我们把这个点拿过来，哎，拿到一个地方，你注意看这第一点啊，我现在这一点跟左边那一点，啊，它如果是水平的话，那就表示它是一个啊，就是水平的相切，所以应该是这样有一点上来啊，这一点是在这一点底下，啊，这样表示它的斜率是斜率是朝这个方向的啊。那么如果说是这样子的话呢，上的这样就不对了啊，所以把它搬到一个，哎，这边我们也可以把它啊，把它拿下来啊，所以看看到什么地方去啊，那就变这样子接过来了啊，就变这样接过来 ，OK， 好。这样接过来的话，这个点在这边啊，哪条线？因为他们两个如果用修剪的话，照理讲应该可行啊，可是有时候修剪会差一小段，照理讲应该可以这样直接把它修剪掉嘛。我们看看，但是我之前做有时候会出点差错啊，照理讲应该是 OK 的，这是 OK 了啊。那这个也是照理讲的话，修剪掉这边是 OK 的啊。就变这样子，啊，那你说这个脖子不见了，那没办法啊。好，这个我们把它拿过来，好，那这边就要做一条曲线，对不对？啊，一样是混接，可调式混接曲线啊，这边跟这边，啊，那你这边就要找到一个点了啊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就直接到这样啊，就跟这样子，啊，是不是跟它就比较配合一点？反正大家都牺牲一点脖子啊。好，修剪，好了，那就变成这样子了，啊，所以这个就造型就确定了哈。这个也是修剪掉多余的部分啊。这个有没有在同一点啊？应该是在同一点吧。OK， 好，那这个就把它组合在一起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做几个断面啊，
做圆的断面啊。实际上你是可以只做一个断面啊，你可以只做一个断面，但是一个断面有一些问题，我们看看什么问题啊。实际上我们在这边做一个圆就好了，啊，在这边做个圆，你看，啊，是不是变成这样子？在这边做个圆，那么我们照理讲，我们就可以来一个双轨扫掠了，对不对？轨道断面，啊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做个双轨扫掠。但是有的时候啊，你要看看这个双轨扫掠的它的位置找的对不对，啊，那这鼻尖没有对到鼻尖呢，是不是？这个鼻尖对到它的这边，这样这边的造型会不会就觉得啊？太奇怪了，啊，应该是鼻尖对鼻尖，然后眼窝对眼窝，这样会比较好一点啊。那基本上好像 OK， 但是就是有些地方可能不如你的意，啊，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必须要多做几个这个这个圆啊，要多做几个圆啊。所以我们要把关键的地方呢，要把它做出我们的断面啊。所以比如说这个下巴。啊，下巴对下巴，这个是关键的地方，我们要做断面啊。啊，鼻尖啊对鼻尖，这个我们要做断面。啊，眼窝对眼窝，啊，我们做断面。那其他地方无所谓，还有这个嘴唇，啊，上嘴唇，这个上嘴唇太小了吧？啊，上嘴唇对上嘴唇，啊，然后下嘴唇对下嘴唇，啊，是不是？这下嘴唇太小了吧？这个男人命薄是不是？啊，这个对这个哈，这个嘴巴凹凹对嘴巴的凹凹里面，啊，那你做出来这几个之后，啊，上面也做一个，啊，这样关键的地方都做出来，就比较有把握，它是按照你的方式去做的啊，好，那再来就，双轨扫掠，啊，轨道，啊，断面。这个要按照顺序选嘛，好像不一定，他会自己安排啊。看看这个方向对不对啊 ？OK， 这样就 OK 了啊。那么这样就该对到的地方都有对到啊，都会对到。但是你会看到它的这个结构线非常的复杂啊，结构线很复杂。然后我们把先翻转过来啊。那你如果不喜欢这么复杂的结构线，像我是一定不会喜欢这么复杂的结构线啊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结构线呢稍微做的简单一点啊。那简单，但是又不能够偏离它的这个外形线太多啊。那我们用什么呢？我们用一个叫做 FIT 啊 ，fit 啊，以公差重新逼近曲线啊，以公差重新逼近曲面啊。好，那这边 Enter 一下，它这边就有你的公差的数字是多少啊？那么我们先前的这个绝对公差就是1/1000嘛啊，它的预设的绝对公差是1/1000，所以我们就它也是按照1/1000的精准度做出这个曲面的，好，所以它精准度是1/1000单位。那我们要把它小一点的话，我们比如试试看1%哈，就不是0.001，是0.01的哈，0.01，啊，看看是这样子，但是没有变化啊，0.1还不够啊，再来一次，啊，那0.1呢？0.1呢？啊，还是不行啊，再来一个0.2呢？啊，还是不行啊，再来0.5呢？还是不行。等一下，我看看这个曲线到底有什么问题啊？看起来是 OK 的啊。我们做一个动作好了啊，做一个动作，把这个都选起来啊。你看这个控制点打开来，它是等于控制点是方的啊，这个是标准的圆形啊，标准的圆形。但是这个标准圆形它就是非可塑性的圆啊，这个我跟各位讲过很多次，所以我把它选起来，啊，把它重建成可塑性的圆，3接8个点啊，把它变成可塑性的圆。那么这样它就变可塑性的圆啊，那这个圆应该是比较有弹性啊，比较好一点。我们用这个来试试看好啊。双轨扫掠，
一轨、两轨，所有断面一起选，看看会不会找得到。好，可以找到了啊 ，OK， 确定啊。好，那么我们就再来做刚才的这个fit 啊，0.5，哎，可以了啊。但是你要看看做出来的东西会不会差太多，差太多的话，那你也不能接受啊，是不是啊？你刚才画了半天图都白画了啊，差一点还好，啊，所以0.5太多了啊，0.1呢，0.1可以吗？啊，哎，可以了，对不对啊？0.1就可以了啊。那会不会差太多？看起来还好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的那个线还在，看到没有？你的线还在啊，那有差太多吗？没有啊，就是差1线之隔而已啊。好，所以这样子我们还能够接受。那么另外就是，除了在它的脸部表情的部分，脸部的部分，我们可以容许它有比较有比较细的线啊。OK， 有比较细的线，啊，比较多的这个结构线啊。那么其实像这个地方的结构线其实都不必那么多哈，像这个地方根本没有什么造型的哈，都可以少一点。啊，那么碰到这种情形呢，我们就可以用手动的方式来把它减少啊，手动的方式来减少它，我看看，减，用这个开启点里面有一个叫减啊。好，那么像这个都是没有什么造型的地方，太细的结构线都没有什么意义啊。哦，你都可以像这样间隔的把它点掉都 OK 啊。好，看这样下来也不会有太大差别的啊。那这个地方即使有差别也没有什么关系啊。哦，不过这个地方差蛮多的。啊，所以那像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地方就无所谓了啊，这个地方就可以少一点。啊，那如果你觉得这个不会对你的心理造成困扰的话，那不做也无所谓。啊，我只是很不喜欢看到线那么多啊，有一点点，有一点这个强迫症啊。OK， 好，好吧，那就这样子了哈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好像有一些，那我把它炸开来看看。没有啊，哦，那个是线条 ，OK， 好，那么这样你都如果说都觉得 OK 的话呢，那么当然你要做这个，这个曲面是你拿去做这个石膏模的啊。那我们现在不做石膏模，我们现在做彩线。啊，那做彩线的话呢，我们就是用这个来做出我们的就是做出我们的这个瓶子的造型嘛。那它要有个厚度，对不对？要有个厚度哈。那你只是做彩线的话呢，你不需要把它的整个厚度做出来，因为整个厚度做出来，这个地方你有时候很难表现啊，这个地方就很麻烦，而且增加很多东西你也看不见，它是在里面嘛。所以实际上我们只要做出这外面的就差不多了啊。好，所以我们把这个把它打断了，把它分割嘛，按右键以结构线分割，这个方向不对，切换啊，我们大概做到这边就差不多了哈 ，OK， 所以现在这边这一块就是分离出来的，然后我们用它来做偏移，是不是？用它来做偏移曲面，那个方向不对，那我们松弛就好了啊。那这个距离是多少呢？看这个厚度是多少。比如说厚度你要做瓷器的话，也许3 mm， 3 mm 的瓷器3 mm 到3.5 mm 的瓷器，3.5实体肉OK， 好，这样子厚度就出来了。那再来呢，这个边缘线我们当然就是用混接曲面来做啊，最方便。好，看看这个，先到1:1哈。然后锁起来啊，去看这个两边把它拉，这样子比较平一点，对不对哈？如果是00的话是多少？就是会怎么结果？如果是00的话，那它是直线嘛，00的话是直线，打开，00的话它就变直线啊，它就看这里一个点变直线啊。
好，这样有一点脏啊，确定。好，然后把它再组合在一起啊。一直在破坏警告啊。好，那么这样子是做出了这个，这样我们就能够做彩线了啊。那底下其实应该还有什么东西要做？底下应该还有这个，还有它的圈足哈。你们做陶瓷都应该有一个圈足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来做圈足好了啊。圈足，好，我们从这边大概也是3.5厘、4厘左右，3.4厘啊，从这边做一个这个啊，做一个这个。好，这样做成这样的啊，这边倒个角好了，倒角，一个单位啊，好，岔开来啊，这不要啊，那我把这两个啊，这个跟这个啊，做一个旋转成型，对不对？旋转成型，好，重新键。OK， 好，那么底下的部分呢，这个边缘就做出来了啊。啊，那这一圈呢，我把它做个平面啊，平面就是用这个做，以平面曲线建立曲面啊，这个，好，这个平面做出来了。那这个呢，它也是平面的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一圈跟这一圈做一个，就好了，是不是 ？OK， 那通通组合在一起。好，那在这边呢，可以倒个角，是不是？倒个1mm的角啊，倒角，组合在一起就变成多重曲面，然后相当于实体了。所以倒角，实体的倒角啊，一个单位啊，一个单位 ，OK， 好，这样就好了啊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么如果你要开石膏模的话，这一部分你一定要做出来啊，因为这个部分是会影响到，就是做底下的这个石膏模需要用到的啊。如果你要做石膏模的话呢，那里面这个面就没有意思了啊，就没有意义了啊，外面这个面才有意义啊。所以做石膏模跟做彩线是不一样的啊。那么这样就算是一个啊，这样就完成一个了啊。因为你看里面的机会不多啊，所以你看不到这个破绽了，所以那你大部分时间，大部分情况都是看这个角度啊，所以这个有厚度被你看见就 OK 了。啊，那这边当然有个倒角，你也会看得见啊。好吧，这样就做完了啊，那同学们可以把它做出来啊。然后我们再来讲这个彩线的部分啊，像彩线部分都是复习的啊。其实我们做这个东西，技术的部分呢，上个学期大概都已经讲过一遍啊，那这个技术是技术再利用，还有一些指令呢，我会，还有一些指令上学期没有讲的啊，那我也会这个做一些介绍啊。好吧，那我们同学们把它做出来啊。